死了，我吃你同学都吃酸奶杯了，我也要吃。啊，什么杯子还得吃啊？姥姥，这是终于把你给拦住了吧？臭小子，姥姥今天非得给你上一课。小胖子，到菜地给我摘点点黄瓜回来。我中午没吃饱，现在没力气走路了。你这臭小子这么懒，将来怎么娶媳妇呀？姥姥，你摘这么多枝干嘛？待会你就知道了。姥姥，你在做饼干吗？姥姥就不告诉你。小外甥，给你的麦片借姥姥用用。你自己去拿，我才不去嘞。给你做吃的还那么懒。姥姥，看那边。啊？你小子偷吃了吧？爷爷姥姥，这不是王宝宝麦片吗？我看好多明星都代言这个，可好吃了。这是非膨化的，用的零卡糖。姥姥，我减肥就吃这个。你这个小机灵鬼，这么瘦还要减肥呀？姥姥，这是你先吃。好，姥姥尝尝。嗯，姥姥真好吃啊。抖音。